今天是来到一个做灯笼的那个传统文化遗产的地点，这些都是一些做灯笼需要的一些设备，有很多的铁线做架子，然后这边还有一些原材料，一些纸张，那都是分层来放的。这些工具都是很古老的工具，也有一些电脑复印机需要做一些花纸来用。这边呢是做好的一些灯笼，目前没有在使用，所以就是大部分是用塑料袋装起来。这边是几个工人在粘配那个配件，这边也是一些比较细的配件，用小盒子装起来。每一个灯笼都是手工制作的。你看，这些是刚刚粘好的，然后塑料袋这边呢是平时保管起来，免得有灰尘。上面这些都是各种各样的宫灯，这是一个父子的工作室，父亲已经做了将近50、60年了，然后儿子也是跟着父亲一起学这个灯笼。你看，好漂亮的宫灯啊！你们喜欢吗？